Superlux PIA518耳颈式麦克风系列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讲台上面有五支麦克风，他们是 PIA518 系列，分两个系列，一个 A 一个 B， 三种尺寸 LMS。 LMS 表示说是60公分， M 表示45公分，S 31公分。 A 跟 B 有什么差别？ B 只有在底部可以做 调整角度的功用，这个靠近麦克风这一端不行。 A 是两边都可以，底部也可以调整，靠近麦克风这边也可以调整，中间是直管。AS 因为它很短，所以它是从头到尾全部都可以调整。我们在安装这个麦克风的时候呢，当然一定要有海绵套，因为它是电容式麦克风，如果没有海绵套的话，讲话就有噗噗声，所以要送电，送幻象电源给它。安装在桌上有两种方式，一种固定式的话，就是在桌上挖一个洞，有这个安装的夹子插上去，下面接线就可以。或者是这种是临时用的，要用的时候才接，不用可以拆掉。我们就把我们的麦克风直接插在上面，这边接线出去到我们的回音台，这边有一个红色的按键，按下去就不能讲话，没有按下去的话就可以讲话。这就是我们518系列的介绍。